兄弟们，这是刘志强的生物液啊。这个生物液呢，据说鲤鱼、鲫鱼、草鱼啊、鲢鳙啊都爱吃。咱们这样子锅里头蘸点生物液，咱们在这个大钓场啊，这是钓场，有很多人在钓鱼，我们给它测一测，看鱼到底是什么反应啊？因为这个是无限回归鱼，胆子比较小，就来了，来了，哇，来了好多，呦，天呐，哇，哇，它都快吞进去了，我的天呐！这个鱼吃的好贵的，哇，好像吞进去了，它没有牙齿咬不断。这真是讲生物液啊！这生物液呢，它是复配有鱼发酵液，里面氨基酸、核苷酸、高活性小苷分子、芳香素、有机物、虫、各糖物质、制成等等10几种有机成分，全在这个瓶子里面啊。这一瓶之前定价100，现在直接28一瓶，兄弟们可以整一瓶回去试试啊。